别忘了打开小铃铛哟。乔治妈妈现在在森威皮拉米里面，来这里办一点事情，顺便过来打包一个饭。你们看一下现在 EMCO 下的商场，这个以前的溜冰场。这里是 LG2 这一层。商场里大多数的店还是没有开的，前面就是游乐场了，游乐场也是关着。酸奶也没有开，换钱的有开，整个灯都是关着的，什么都没有开。不知道疫情结束后这些店家还能不能熬得住。买衣服的都没有开，买宝宝用的东西都没有开，灯都没开，空调也没有开，全部的店都是关着的。这里是 LG1。奶茶那些店也不开，咖啡馆也不开，咖啡馆也不算必要的，咖啡馆都没开。这里是曾经最热门的海底捞，现在也是没有什么人。鼎泰丰前面是森威的酒店。都5得来点那种牛肉对吧？老好吃了，也牛肉的哦。这个要蒸多久啊一个10分钟左右。10分钟左右。它这个包子是多少钱？这个包子乔治妈妈现在在 SS15这一家买她的西瓜蛋糕，就是这一个。呀，这个就是它的西瓜蛋糕。现在我们去给钱。这是这是他家的招牌西瓜蛋糕。哇，等不及待啦！开看一下，乔治也等不及啦！我们吃西瓜蛋糕，我还是第一次吃。乔治等不及啦！哇，西瓜蛋糕，给你吃一口先，他已经等不及了。西瓜就是这个是西瓜，上面的全是草莓。好吃好吃，哇，奶油也是西瓜味的，这个就是西瓜的果肉。哇，好好吃哦！给爸爸试一下，难怪这个蛋糕那么火，真的好吃哎。不会奇怪哦，西瓜配蛋糕，好吃哎。我现在煮这个李子柒的红油牛肉绵羊米粉，还没吃过这个味道。它的螺蛳粉跟酸辣粉都是一直吃，这个绵羊米粉第一次试一下。放水，我这个水是可以直接喝的。看一下，我一个人吃的话，差不多1大碗水的量，可以了。打开啦，看一下里面有什么。这是海带，
红油、豌豆、辣椒油、红酱、酸菜、红烧牛肉，牛肉有点小啊，对吧？里面没有了，空掉了。包装是这样的，叫绵阳米粉。现在跟着后面的说明，这里有写的怎么做。要将米粉放入锅中，米粉要放在冷水里面，它后面写。水开之后煮1分钟，煮完之后，然后要盖盖子焖1到2分钟，然后把水倒掉。我再洗一下。锅中再加400到500毫升的水，差不多就是1瓶矿泉水的量。现在把全部的配料都倒进去，除了酸菜以外的全部配料。煮开可以熬3到5分钟。不多。我老公说很臭，说我闻着还好，但不像螺蛳粉味道那么刺激，有一股辣的味道，有点酸辣粉的味道，但是没有酸。关火，然后把米粉倒进去。再加酸菜，你要吃啊？辣的往哪里吃？酸菜就是咸菜。可以啦，这样就完成了绵阳米粉。煮好啦，开始吃啦。我老公很抗拒，我让他试一下，他都不肯，他讲很臭。这句你觉得臭不臭？臭吗？闻一闻，臭不臭啊？不臭是吗？香香的。来，我吃一下看味道。哇，米粉是细的那种，鱼头米的那种米粉。辣呀，不辣我就给你吃了，辣。试一下味道，小心点，这鸡小心烫。好熟悉的感觉。